SketchUp 接下来的绘图工具，我们跟各位介绍的是矩形的使用。矩形的使用原则上分两种模式。第一个，我们先介绍的是对角点的矩形建立方式。那对角点的矩形建立方式，在画的时候，我们这边呢就以这一个门框里面，我们来做一个坡道的一个踏步好了。所以在这里，我可以利用我们前面所学过的卷尺工具，我们可以先建立出辅助线，放在这里。好，那么在另外一边也是一样这个门框的内部，我这边也是放一个辅助线。好，那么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利用对角点的矩形工具，很快的建立起放在边缘上。我这边我就不在意数值咯，我们用视觉来观察这个比例。像这样子，我建立出了第一个平面，对不对 ？OK。那如果我接着要做出立面的话，那你呢最好是有一个旋转的指令在。那如果没有的话，你可以怎么办？如何画出空间当中不同角度轴面需求的矩形？我们就介绍第二个工具，叫做旋转矩形。这个旋转矩形不一定是平面里面画不是水平垂直方向的矩形哦，它也可以在空间中来旋转。我们来试一下，这个指令是这样用的，我们一开始要先指定第一个角点，接着再指定宽度以及我们的角度。我这边指定好下一个宽度之后，你接着就可以指定角度咯。来，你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角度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在那边指定角度，比如说我现在角度是60度，然后我现在的面宽是3尺，好，所以可以在这边去指定。那比如说我就只是很简单画一个直角，像这样子，会吗？好，比如说呢，我在这边也是一样哦，点到点先把第一个边画出来之后，接着你就可以指定第二个边。比如说我画一样是互垂的面向。那如果你要在你的输入栏位里面去输入的话，它的写法是这样。接着你要做的是这个粉红色线长的长度，比如说我的长度是30公分，逗号，再写上角度，比如说我这边的角度假设要用的是90度 Enter。 那就是像这样子，会了吗？我们再来练习一次。第一个角点，第二个角点之后，我这里要做一个斜坡上来，这个斜坡假设要旋转45度，那我这个长度呢，假设是要比如说是70公分，我就写上70 cm 逗号，后面再接角度，比如说我刚刚讲我要用到我这边用45度好了 Enter。 OK， 就这样子。所以你如何在 SketchUp 当中很快的去画出这样子一个特殊的旋转角度的矩形？其实这个在 SketchUp 的用法是非常简单而且很实用的哦。我把它画到门这里前面来对齐。OK， 就像这样，我的一个坡道基本上就完成了，对不对？大家可以来研究一下如何去画出在 SketchUp 当中非常好用而且比较特别的这个矩形的画法，分别是2点的对角矩形，还有包括了旋转矩形。影片最后也欢迎大家可以在我们的下方按赞并且留言分享哦。那如果你还有其他想知道的更新讯息的话，都可以在我们的频道上面，不管是我们的官方网站，或者是我们的脸书的粉丝专页，以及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都可以追踪到我们哦。我是 Titan， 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喽。